国歌手 JCJ 的知名歌曲，同时也是电影《歌后赞2》的主题曲《Flashlight》。歌曲好听，传唱度也高，吸引不少网友翻唱。近期更有几位大学生在翻唱时加入放屁、打嗝等各种音效，竟也毫无违和感。目前就读大学的伍靖凯、蔡念荣等人以生活音效为发想，除了传统的钢琴、吉他、大提琴伴奏，还加入拉窗帘、倒可乐、开电视等创意音效，就连放屁、打嗝也完整收录，通通融入编曲中。整部影片自导自演，当然屁声也是真人演出。伍靖凯表示，未来可能还会尝试用 3C 产品或文具用品编曲，让生活里处处都是乐器。其中一位演唱者谢雨辰也说，创意能让台湾人在翻唱外国歌曲时吸引更多关注。日前，泡泡创意梦工厂也推出了这首歌曲的翻唱版本。影片以庙宇为拍摄背景，配乐则有古筝、南胡、锣等传统乐器。同时也演唱了中文歌词，并加入经典歌仔戏曲，台味十足，让人惊艳。东新闻台湾囡仔创意无极限报道。